Hello，各位 YouTube 的场友，大家好啊！应咱们各位场友那个，因为我前一段时间我提了一个事儿，提了这个，我会陆续的，就是给场友报出来一些这个什么，报出一些这个在海外淘货，相对来说呢，比较好淘的，或者是说我们只看器型就可以放心的去拿的这种啊，尽量的呢，让咱们场友啊，在收货的过程当中，收藏的过程当中少交学费啊。今天呢，我就。再拿两种器型啊，其实这个比较类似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哈，可能特别是在美洲国家啊，这个相对来说比较常见的啊。以后咱们看友啊，一看到这种东西啊，就知道这个东西不用，基本上啊，不能说百分百，就不用断年代。首先，这种东西价值比较低啊，这个东西呢，大概在国内的价格也就是千来元左右的东西啊，咱们看友知道了哈。再个第二呢，一般这种进口的瓶子呢，底部80%都会有落款，什么款？成化年制，啊，这种成化年制的款，不知道看不看的啊？为什么出这个东西呢？我在一期视频当中讲过，当年这个东西啊，就是当年的时候在晚清时期，骗老外的，就专门为了骗老外而这个制作的这一种器型。这种进口的这种状态，其实，作为古董骗老外，但当时确实是新货。那现在呢，时隔100多年，东西呢就变成真正老的了，啊，也有一定的收藏价值。随着人们审美观，的改变啊，这个东西呢，都也被市场接受了，我们再看一下这种瓶子是不是也比较常见呢？这种瓶子有两个生产时间，一般呢都是50年代到60年代左右。我们国内呢也生产一批出口创汇的也算是老的，还有一批呢，就是也是清晚期左右，出现的。一般我们愿意把这种东西呢，叫做这种题材呢叫刀马人物啊，这个题材呢也是在海外是比较常见的啊。如果我们常有遇到这种东西，就可以放心大胆的去收了啊，价格呢？这个我已经跟咱们厂友说了，因为大小啊、品相不同呢，自己掌握尺度啊。我也说了，国内的市场价格呢，大概就是1000元左右的东西啊。当然呢，这个底下也依然有成化年制的啊这种款这个当时呢做了很多，所以说这个东西呢，现在的量呢比较大，包括大一点的40厘米、45厘米左右的。这个都有啊，当然45厘米的，随着它尺寸大小，价格也会调整一下，3000元到5000元之间呢，等等这种东西，这种东西呢几乎是没有门槛，厂友只要见到了呢就可以收，啊，如果不喜欢的呢，有漏呢就可以剪，不喜欢的呢，就可以出手，给我也可以，或者换一些其他的东西，也都没有问题，再一个呢，今天呢应咱们厂友的要求。上一期啊，就是在上一期视频当中啊，给咱们各位厂友放了很多那个翡翠的漏啊，但那我们不能总放这个翡翠啊，也给咱们厂友啊放一批那个其他的东西的漏啊，我会拿出来一些青花瓷器啊，比如说现在我手里拿的这种玉壶春的小瓶啊，这玉壶春的小瓶呢，我会放到屏幕上一些图片。放一些图片呢，这个都是放露给大家的。我特意挑了是3对儿，有2对玉壶春，1对呢是应该是小小胆瓶，或者我们叫花瓶都行。常有如果有喜欢青花的呢，可以联系。这个呢虽然是入门级别的，但是呢依然具有老的瓷器的状态和特征。像这个呢，就是清中晚期左右的这么玉壶春小瓶，这个形制啊，就注定了它的路分呢比较高，剩下的呢就是品相的问题啊，就是你个人喜好的问题啊，它至少比盘的碗这个路分要高一些，同时呢它是个小利件在聊这段视频当中呢，我会回头千里，如果有常友喜欢的话，手要快啊，抓紧手要快。我放入的时候不是特别多，这个价格呢，保证是全中国
最低价，同时呢包回收啊，只要船友不喜欢了，将来学习完了啊，可以这个可以给我送回来。这是一个小水鱼啊，这是一个小水鱼，器型虽然小啊，啊，但是这个很有意思啊，这个有个小孔洞啊，这种东西，这是我多少钱捡漏来的呢？哎，反正就是100多块钱吧。这个东西的时间大概是什么时间呢？大概是宋代，南宋左右时期的，啊，很多茶友一看到说，哎，这东西怎么像越窑呢？啊，其实它就是地方土窑仿越窑，啊，左右的东西，啊，这小水鱼呢，当时是放在这个文案上，写毛笔字的时候呢，它的这个墨呀比较粘稠的时候呢，哎，往里稀释，兑一点水，就是起到这个作用。100多块钱买来的，这个就是我们那个，这个捡漏的啊。当然，它的市场价格呢并不是很高，但是它的特征，这个就属于老窑的东西了，啊，因为这正好这个带出来的，所以说咱们茶友可以看。今天主要给大家放漏呢，就是放辽金时期的铜件啊，我要为辽金时期的这些铜件呢要正一下名。为什么呢？现在啊，就是你看啊，我们在西藏地区啊，一些老的青铜件已经炒得比较高了啊，甚至我们常常有的是伸手都买不起了。但是现在辽金时期，北方辽金时期呢，这铜件呢，价格呢是非常美丽的，啊，可以这么说，未来的空间也是非常巨大的。包括现在，如果这些东西出现在国外，假设出现在国外，它既是我们中国的东方文化，同时又是世界的文化啊，但可惜的就是呢，市场价格偏低，没有做起来，这个也是呢，也是一个我们入手的一个好机会。说放漏呢，一定是放漏的价格啊。这些盒子呢，可能我们玩收藏的茶友都知道，套上盒的呢，就是定级了，这盒子是打不开的啊，这盒子。你看的瞅的像能打开似的，但实际上这盒子你看实际上是打不开的，很难打开的啊，这都是两层的平弯级的了啊，这个是文德所有的全是文德平的级啊，虽然不是这个我们一般就是百姓比较认可的吧啊，就是公模评级啊，文德评级，文德呢评级呢，装盒子呢价格比这个公模稍微便宜一点，但是，在行内呢装这种盒子，一个盒子至少也要50块钱，啊，行外的话这装一个盒子要200块钱，啊，就是你拿发过去，让这个文德或者是说让这个公模啊，就故宫博物院去评级的话，至少人家对你要收费，一件物品要200块钱。啊，大概是这么一个状态。像这种呢，这种小盒子呢，这种小盒子评级呢，要我们行内呢要30，行内30，在混得比较熟的呢，可能要25块钱，基本上没有低于25块钱的。啊，今天呢这些啊都是铜件，里面呢有的你看这个，能看清吗？能，我拉近了，尽量拉近一点。这个是小一个小印章，尽量给特写。嗯，这是一个小辽金时期的小印章，啊，这也是一个印章，这个印章非常漂亮，你看这印章，这个印章非常漂亮，看得见了，这印章啊，这个印的什么文字呢？是文字还是什么？我们不太清楚啊。这里面呢，不乏还有这个鎏金的，啊，还有鎏金的，你看这个也很漂亮。这个都很漂亮啊，像这个啊，这个呢虽然有残啊，这个有残了，稍稍有残了啊，但是东西呢都是没有问题的啊，这个就曾经溜过金，可以看出来青铜溜金，啊，这颜色呢泛黄，像这种东西，这个东西残了呢也算正常，就后面残了，就只有这一个残了，其他的基本上都是完整的，但这个残了呢也可以玩一玩啊，也没有问题。像这个东西，因为
辽金时期我们东北是马上天下，所以说好多东西啊都是配在这个动物身上的有的，但是这上面呢基本上都是配在人身上的啊，这些东西这件东西我觉得你可以猜一猜，你说这件东西当年是干什么用的啊？应该身上的配饰呗，是啊，身上配饰就是这个啊。你像这个哈，像这个也是从侧面看，这是一个嗯，步摇上面的这么一个，瞅着样像裤带似的，那个、哎、对，裤带扣上、就是、扣的穿的这个东西，嗯，这个是非常完整的啊。这个东西，价值不高的话可以砸开之后呢，我们自己盘着玩，重新穿上链都很漂亮。嗯啊，现在重新穿一遍的话，东西都是老的没有问题。话再说回来，你说像这件东西穿上干啥的？放在身上什么部位？能感觉出来吗？嗯。像胸上身的，上身啊，谁知道是干啥的？搁哪儿？我们这个古文化呀、啊，是非常那个是非常这个智慧的啊，非常聪明的。所有的东西都是有渊源的。你比如说，你像这个扳指啊，举例子，扳指就是我们北方文化出来的。扳指最早是干什么用的？后来它代表权力啊、权威的象征，戴在大手指头上。扳指最早是干什么用的？不知道。扳指最早用于什么？拉弓射箭用的。啊，哎，拉这个弦，拉这个箭弦用的这个扳指、嗯，啊，后来呢，陆续演变，这个我们清朝就大清入关了之后，满人入关了之后，这个扳指呢，陆续慢慢就演变成一种权力的象征了。啊，这件东西呢，也是，这件东西呢。实际上它类似于使用器，这个东西是镶在什么位置呢？镶在衣服的这个位置。嗯，啊，当然呢不是一个，当时呢它是镶了好几个，啊，一排镶在这个位置，大概这么长。嗯，能想到是干什么呢？想想猜猜。啊，挡刀的。挡刀，这是第一个想法，挡刀的，啊，比较贴近，因为。人一受到攻击之后就拿刀挡，挡刀也不能搁这玩意儿做出这么型的呀。嗯，我说一下子吧。嗯，这个东西呢，镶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是玩鹰用的。啊，老鹰怕老鹰抓伤。对，这个鹰呢会落在这个位置。嗯、哎。手抠在这个位置，啊，玩鹰的人啊，这个抓的是那个金属件。就是这个道理，同时呢还不伤害鹰的爪子，我们又能很好的保护自己。当然底下还有这个皮制品，啊，它是镶嵌在皮制品上的，嗯，对，所以说呢，所有的东西都是有出处的，啊，都是有出处。你比如像这个东西，这中间带个眼儿，嗯，看见了，这个眼是通的，嗯，啊，这个呢是一个小佛，一个佛的一个小底座，啊，牙签佛的底座。这中间呢是插了一个小棍儿，棍儿顶上呢，在站了一尊小佛像。嗯，这个呢是这尊佛像的底部，底座。对，是一个底座。嗯，啊，这些东西啊都是有出处的。当时这不是蛇了哈、啊，这个当时，它就是这种状态，就是分体的，中间就是插着一个棍儿的啊，都是有出处的。你像这个，啊，也都是这个道理。啊，你看这个。这个很漂亮，看吧，你看看吧，从这边瞅也很漂亮，嗯、侧面，嗯，看到吧，嗯，这个是不是也是穿在这个是啊，嗯，衣服上的，对，布袋上的，对，这个在人腰部以下这个位置，一般呢，像这个印章什么的，像这个包浆，这个就是把玩过，这个，要不然的话，这个包浆不会有失去啊，像这个还有印章都非常不错，啊，说方肉就方肉。给各位厂友通打的价格，啊，如果我们厂友有要求说邮寄到国外，啊，私下里私信啊，我会把我老婆的这个微信呢私信到这个写在这个视频下方，啊，这个留言下方，如果这个东西换一种场景的话，我们假设啊换一种场景，这个盒子一定要宰掉吧，啊，要不然的话。你交的税会很多啊，
你的海关税啊，或者是说你的等等一些事儿啊，会很麻烦啊。跟咱们还有说一下，基本上就这些东西。今天呢，依然是给各位厂友放假放漏，我们像一些瓷器，我们可以不说价格，私下里聊一下子。像这个东西，我觉得你感觉多少钱放漏比较合适？你看这玩意儿，这个分大分小啊，通打了，就通打。通打了。对，如果要是挑的话，那就再说吧。通打一千一件呗。这是我今天拿出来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今天拿出来十五个。对。啊，通打的话，按你说的话，一千一件的话是15000。对。是不是啊？对。通打。给大家一个非常美丽的一个价格啊，三分之一的价格，五千意味着什么？五千意味着你这个好像就是鉴定和包装，对，通打差不多了啊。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每件东西的单独价格也就是300来块钱，是不是？五千的话，15件是不是300来块钱？对吧？对。对，其实这也是他妈一种悲哀。我们辽金的文化距今上千年了，竟然可以廉价到这种程度啊！我们厂友呢，不用考虑什么真伪的问题了，就是即使不信任我，文德肯定是还是权威度比较高的啊。放心，就这些东西从我手里头，即使是不装盒子啊，新老也是没有问题的，也可以保的，只有这一件，这件的话呢有破损，这个后面这个大，因为这个大有破损，剩下其他的小铜件有，这里边有一个半个是铅的，剩下的其他全是青铜的，还有铅做，有铅的，行吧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瓷器啥的不说了，瓷器的话我会后期镶到那里面，啊，咱们厂友会看到。最后呢，给咱们厂友留一个小悬念，看咱们厂友啊，这个留一个小题吧，看厂友认不认识这件东西是干什么用的，是干什么用的？我拿出一件东西，这是一件100年前左右的这么一个日本，做的这么一个火机啊，一个打火机，我呢又把这件东西拿出来了，这件东西呢。它肯定不是打火机，它如果打火机的话，我就不需要去这个让咱们厂友去猜了，让咱们厂友猜这是什么东西。这东西呢，打开之后呢，哎，这个好像有液压的感觉，一摁它自己就弹上来了，液压的感觉，而这面呢，给个镜头看，依然有这个依然有冒气儿的地方，就像气管子这个感觉似的，闻上去呢。还有这个微微的香味儿，咱们厂友可以猜一猜，这东西当时是装什么用的？猜说装什么用了，还要说在哪种场景下使用？给一个小小的提示啊，这个当时和文人有关系，不是所有的家庭都有的，这个大概时间呢也是。100多年了，厂友可以在下方留言，看一下这什么东西。这就是杂项的魅力，杂项也非常非常有意思，这些东西都价值非常低。这个东西，记不住了，因为都是这个很廉价、非常廉价的。但是它不阻碍我们获得了这件东西的这个喜悦的心情，是吧？那这就可以了，是吧？我们通过它，我们还可以学习到一段文化，是吧？咱们厂友猜一下吧，是干什么？好，这个视频呢，就到这里，好，谢谢各位厂友，再见。